出来露营带这样的杯子真是太方便了，它就是树可折叠杯。杯子采用食品级接触用硅胶材质，最低温度40度，最高耐热温度可以达到230度，热水、冷水都可以，就是放在沸水里消毒都是可以的。杯子外面是磨砂的，内部是光面的，防滑还易清洗。附送了一个杯盖，打开后还可以做一个杯托，盖起来防污还防漏。还有一条硅胶挂绳，不用的时候还可以挂起来，小小的一片，不占用地方，拿取也比较方便。还有多种颜色可选。